like how you. Hello， 大家好，好久不见啦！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元刚科技呢？它专门出产一些直播主相关的产品，例如说它的截取盒，或者是说它也有推出网络摄影机，然后麦克风以及电竞耳机等等。那因为 CP 值相当高的关系，一直在直播主之间都有小有名气。那今天我为大家带来的是这个，当当，是元刚科技最新的电竞耳机 Lab Gamers Wave 510的开箱啦。那至于产品细节以及开箱的过程，就让我带大家一起来看看吧。首先呢，带大家来看到它的外包装盒啦，黑红的设计相当的酷呢。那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就是我们的耳机产品图。这款 RGB 耳机呢，接上电源它是可以发光的。等一下我也会接上电源，让大家来看一下。这边是它的侧面，下面的话这边有一些就是关于它里面的配备有什么的说明，以及它的就是产品的说明这样。英文我也看不懂，应该是啊。那我们来看到背面，背面的话这边有很多国语言的产品细节。那我们这边有繁体中文，沉浸式电竞音场调教，超拟真虚拟 7.1 环绕音响。高解析度音质认证，50mm 音讯驱动单体，可拆式降噪麦克风，独家音效与 RGB 客制化软体，然后兼容 USB 与 3.5mm 双界面。好，那我们马上来打开看看。噔噔噔噔，哦，这边有一张仿成纸，哇，真是蛮酷的耶！喂。我们把透明的薄膜拿起来，这就是我们的耳机主体啦。嘿，嘿，哦，耳机主体真的是蛮好看的，可以看到它这边的耳罩，然后这边是等一下接光的时候会发光的部分，这边也有灯，所以说其实它的灯是会随着你的就是动作与就是装饰的状况会有不一样的露出程度。那至于音质部分，其实我以前电竞耳机都用比较大众的品牌，就是说呢，我路上看到它长得像耳机的，我就会用。我也第一次用这么专业的电竞耳机，我还蛮期待它音质跟以前体验会有所不同的。这边就是它的线啊，嘿，还有附了另外一个耳罩可以让你换，那两个耳罩的材质是不一样，这个上面有一点小纹路，那它应该是看它的说明，它应该是对类似布质的，然后海绵的设计。那这个的原本的这个耳机的材质是皮质的，那就是根据自己的需求可以去做更换。然后这边有它的各种线，音源线啊。USB 线，那值得注意，它7.1音效有说是 USB 的，就是模式限定的。那这边可以看到它的说明书，这边就是等一下我们可以看，我们接上电应该可以看到这边有发光的部分，然后它的麦克风也是可以发光的。这支是可拆式麦克风，因为这款耳麦的对它的特点之一也是它麦克风可以任意拆卸，你不一定要使用。我居然输给电脑。以上就是今天的耳机开箱啦，那大家是很想要呢？噔噔，抽奖方法记得看我粉专啊，老样子粉丝团上面会公布抽奖的方法哦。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拜拜，祝大家幸运中大奖。说明以及它的就是产品的说明这样，英文我也看不懂，应该是啊。
来，我们来看到背面。背面的话，这边有很多国语言的产品细节。那我们这边有繁体中文，沉浸式电竞音场调教，超拟真虚拟7.1环绕音响，高解析度音质认证，50mm 音讯驱动单体，可拆式降噪麦克风，独家音效与 RGB 客制化软体，然后兼容 USB 与 3.5mm 双界面。好，那我们马上来打开看看。噔噔噔噔，哦，这边有一张仿成纸，哇，真是蛮酷的耶！喂，我们把透明的薄膜拿起来，这就是我们的耳机主体啦。嘿，嘿，哦，耳机主体真的是蛮好看的，可以看到它这边的耳罩。然后这边是等一下接光的时候会发光的部分，这边也有灯，所以说其实它的灯是会随着你的就是动作与就是装饰的状况会有不一样的露出程度。那至于音质如何，其实我以前电竞耳机都用比较大众的品牌，就是说呢，我路上看到它长得像耳机的我就会用。我也第一次用这么专业的电竞耳机，我还蛮期待它音质跟以前体验会有所不同的。这边就是它的线啊，嘿，还有附了另外一个耳罩可以让你换。那两个耳罩的材质是不一样，这个上面有一点小纹路，那它应该是看它的说明，它应该是对类似布质的，然后海绵的设计。那这个原本的这一款这个耳机的材质是皮质的，那就是根据自己的需求可以去做更换。然后这边有它的各种线，音源线啊 ，USB 线。那值得注意，它7.1音效有说是 USB 的，就是模式限定的。那这边可以看到它的说明书，这边就是等一下我们可以看，我们接上电应该可以看到这边有发光的部分，然后它的麦克风也是可以发光的。这支是可拆式麦克风。因为这款耳麦的对它的特点之一也是它麦克风可以任意拆卸，你不一定要使用。CP 值相当高的关系，一直在直播主之间都小有名气。那今天我为大家带来的是这个，当当，是元刚科技最新的电竞耳机 Lab Gamers Wave 510的开箱啦。那至于产品细节以及开箱的过程，就让我带大家一起来看看吧。首先呢，带大家来看到它的外包装盒啦，黑红的设计相当的酷呢。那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就是我们的耳机产品图。这款 RGB 耳机呢，接上电源它是可以发光的。等一下我也会接上电源，让大家来看一下。这边是它的侧面，下面的话这边有一些就是关于它里面的配备有什么的说明，以及它的就是产品的说明这样。英文我也看不懂，应该是啊。来，我们来看到背面。背面的话，这边有很多国语言的产品细节。那我们这边有繁体中文，沉浸式电竞音场调教，超拟真虚拟7.1环绕音响，高解析度音质认证，50mm 音讯驱动单体，可拆式降噪麦克风，独家音效与 RGB 客制化软体，然后兼容 USB 与 3.5mm 双界面。好，那我们马上来打开看看。噔噔噔噔，哦，这边有一张仿成纸，哇，真是蛮酷的耶！喂，我们把透明的薄膜拿起来，这就是我们的耳机主体啦。嘿，嘿，哦，耳机主体真的是蛮好看的，可以看到它这边的耳罩。然后这边是等一下接光的时候会发光的部分，这边也有灯，所以说其实它的灯是会随着你的就是动作与就是装饰的状况会有不一样的露出程度。那至于音质如何，其实我以前电竞耳机都用比较大众的品牌，就是说呢，
我路上看到它长得像耳机的，我就会用。我也第一次用这么专业的电竞耳机，我还蛮期待它音质跟以前体验会有所不同的。这边就是它的线啊，嘿，还有另外一个附了另外一个耳罩可以让你换。那2个耳罩的材质是不一样，这个上面有一点小纹路，那它应该是看它的说明，它应该是对类似布质的，然后海绵的设计。那这个的原本的这一款这个耳机的材质是皮质的，那就是根据自己的需求可以去做更换。然后这边有它的各种线，音源线啊 ，USB 线。那值得注意，它7点音效有说是 USB 的，就是模式限定的。那这边可以看到它的说明书，这边就是